一直忘记给大家介绍这个剧场版入场所拿到的特点，那它一共是有5张卡牌，我们一起来拆开看一下。OK， 那我们先来一起看一下这5张卡牌。首先呢是 Gachado 和 Geats 的一张 EX 等级卡牌，这设计还是挺不错的。第二张是 Hopawan 骑在这个 Kemi 形态 Geats 头上的一张卡牌，它的音效估计和 Hopawan 本身是一样的吧。第三张也是 Geats 奈的 Kemi 形态的卡牌。又来一张 EX 等级，是 Cross Wizard 再加上 Taikun Buff Nago 的一张 EX 等级卡牌。最后一张，这个就是剧场版一开始所收复的一张 Kemi 的一张卡牌吧。OK， 那一共就这5张卡牌，我们来听一下它们的音效吧。OK， 那首先我发现这张 Cross Wizard 和之前这张10等级的5合1的卡牌是最佳组合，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它们的音效。OK， 然后我发现这张 Geats 加 Gachado 卡牌和之前预定电影票拿到这张卡牌是最佳组合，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它们的音效。最后这个必杀还是 Special， 这个是和之前完全一模一样的。OK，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期不见不散。